18件设计鬼才发明的神奇勺子，最后一件绝了，第18名。这个小东西千万别让你女朋友发现，要么你就危险了。只要把食材放进她的嘴巴里，轻轻一捏，就能均匀的切成片，快速干净不伤手。煮泡面、拌酸奶比菜刀好用，真是家家必备。第17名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年轻人是真聪明，他们用的吸管勺子，喝茶的时候可以自动过滤，再也喝不到渣。勺子还可以搅拌，不管是排骨汤还是奶茶，想喝的时候就吸，想吃了就舀，特别方便。第16名。我妈上次来我家呀，就看上我这个好东西了。平时焯完水的肉呀、菜呀、面呀都可以倒里面，手都不用沾水的，不管是沥水还是锅的凉水都特别方便，不像以前又是漏勺又是用手比的，就很麻烦。这个自带沥水口，还耐高温，需要的时候呀就直接往里倒，而且拌个凉菜、洗个水果更是绝，一物多用，简直太划算了。第15名。家里还在用这种饭勺的呀，赶紧都扔了吧，每次盛饭啊总是沾满米饭，甩也甩不掉。这是出口到日本的中国产品，它是 PC 材质的，用它盛米饭一颗不沾，用完立在桌上啊，干净卫生。第14名。这个滚蛋收纳盒收纳鸡蛋是真的很好用，窄窄的一条，不会浪费冰箱的空间，一条可以放30个鸡蛋。这个架子的质量和做工都很好，放在冰箱的侧面，每次拿去上面的鸡蛋就会滚下来，特别的方便。第13名。让你们看看什么叫肥水不流外人田。把这个小翅膀打开，然后吸在墙上，再按下去就很牢固了。用完的香皂放上去，多余的水就会直接流到下面的海绵擦上，它就变成自带清洁液的海绵擦了。平时可以拿出来擦水龙头或者水池，很方便，而且它是吸盘设计的，想换位置了可以随意移动，不会留痕迹，真的是精致又实用啊。第12名。终于找到一款适合厨房水龙头的沥水垫了。以前洗碗刷锅键的台上都是水，总是湿哒哒的，现在铺上这款垫子，斜坡带沥水口的设计，但凡有水洒上去，它就会沥水到池子里，这样台面随时都是干爽的。第11名。这个护手的擦丝细可太厉害了，土豆放进去既不怕伤手也不浪费菜了，插到最后一片都这么薄，而且不管是切片还是切丝都超顺滑，大蒜也能丢进去，这效率直接翻倍啊，瞅瞅切的比大厨都好呢，颜值也在线，过年备菜用它太轻松了。第10名。水槽边安一个这样的沥水网架，别提多方便了。这个网子啊，直接倒烧开的火锅汤进去也烫不坏，平时的剩饭剩菜茶叶渣子往里一倒都能轻松沥水，下水道再也不会堵了，也不需要用手去抠了。它底座是吸盘的，可以随意换位置，沥水网是一次性可替换的，用完直接扔掉也不会脏手，不用的时候还能立起来当个抹布支架，方便又实用。第9名。用了才知道厨房有个大垃圾桶是真方便啊，像普通垃圾桶一顿饭的功夫垃圾就满了，摘菜还得蹲着，它这个与台面同高，做饭扔垃圾也不用弯腰了。38L 的大容量按压式开盖，上层可以垃圾分类、干湿分离，拿掉中间挡板就是一个大垃圾桶，中间抽屉可以放垃圾袋，下可以放买菜剩的袋子，轮子带卡扣，特别的丝滑，哪里需要就推到哪里，真是好用又好看。第8名。勺子上面做秤，这个老板太聪明了，以后按照菜谱做点什么就不会把握不好量了，精准达到0点几克，还有一键去皮功能，为懂生活的设计师点赞。第7名。难怪别人家的厨房找不到调料瓶，原来是用的这个旋转调料盘，容量很大，各种调料瓶都能放进去，旋转的设计，拿起调料很方便，打扫台面也很轻松，再也不用为拿橱柜最里面的东西发愁了。第6名。我看谁家到现在还没用上这个脱水槽过滤篮，原装的孔比较少，堵住了还得用手抠，你看我这个螺旋式的，下水速度就很快，你把茶叶剩饭一股脑的倒进去都不会堵，还有小提手，一倒就干净好用，是相当推荐。第5名。厨房里一定要有这个小架子，厨房台面容易被热锅烫伤，留下疤痕，这个可以放汤锅，可以放小奶锅，可以放砂锅，反过来还可以放家里的炒锅，它还是一个蒸架，真的超实用，你别看它便宜，质量超好。第4名。经常吃面的人一定要买一个面条收纳盒，专柜挂面设计，一个人吃用小孔，2个人吃用大孔，拿取方便，还避免浪费，五谷杂粮都能放，关键密封性也很好，以后再也不怕面条受潮生虫子了。第3名。您家厨房不管有没有微波炉啊，我都会建议您准备一个这样的置物架，家里的锅碗瓢盆就都有地方放了，双层设计，不仅节省空间，各种小电器也都可以往上放，结实稳定，不担心磕碰摇晃，厨房再也不用感觉拥挤杂乱了。第2名。这个小盒子设计的真聪明，平时嗑瓜子就可以边吃边扔了，吃完再一起倒了，非常方便。不管是放在桌上还是抱在手里，或者你是躺床上还是在办公室里吃零食水果，也都很方便。它还可以单独洗水果，起到沥水的作用，家家必备。第1名。隔了40年才知道还有这样的钢丝洗碗锅，它这个用起来特别简单，传统钢丝球脏污耐垢的，还容易伤锅。这种网格的就不一样，它不仅摩擦力强，还不伤锅，脏了冲一冲就干净了。4周做了精致的包边，怎么拉扯都不会破，再也不用担心吃到钢丝了，用它清理一下灶台，除个水垢也很实用。